继续来去佚佗，迎接连续假期头一天，真侪乡亲透早就出去佚佗啊！花莲海洋公园透早就真侪人，超过1000人入园，真侪乡亲想一看海狮表演，赶紧就翕相做纪念。除了这以外，宜兰的农场嘛真热门，不少人透早就去饲一寡古水的动物。业者估计今日这个人潮会超过3000人，这是疫情以来上济记录。 水豚目睭黏黏，头壳个吐3粒柑仔，浸伫个水内底，好大面，看起来足卡哇伊。大人囡仔围伫边啊，一直翕相，各民众欢喜摕树叶啊来饲梅花鹿，生家不加欢喜。对，我儿子很喜欢鹿，所以第2次带他来这里，就是要进水的那一段有塞到，然后后来就蛮顺畅。 中秋连假头一天，宜兰的农场下早就起甲烤竹竹等待排队入场。这天的人潮比一般假日搁加1倍，业者预估今仔日一天会达到3000多人。 暑假之前人就稍微蛮多的，在疫情开始以来，中秋吊节的人数已经有达到巅峰了。另外一边，伫咧花莲鹿园嘛有海狮坐伫咧山顶食四寿啊，民众看到海狮来，拢摕手机啊翕相留纪念。鹿园下早嘛来超过1000个游客，拢来含好运动物，欢喜翕相。从外地来花莲玩的。住在哪里的？我们住基隆，看到那个前阵子抖音很火的那个美人鱼。 大人囡仔伫咧公园内底耍水，含动物欢喜小见面，大家把握年假，希望会当伫咧中秋假期留下美丽回忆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